我要这支的麦克风帮我看一下。好，各位亲爱的弟兄姐妹，大家平安。平安。这礼拜有没有过得怎么样？好吗？还不错，还是被台风呼呼呼。哦，我这次看到那个风，我自己跟我先生说，完蛋了，我觉得我的头有点晕，因为那个风真的好大哦。不知道大家在家里过得怎么样哦？我在家里是忙着接水，忙了一两天哦。然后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，我爸爸的工作就是孵小鸡，然后还有养鸡，你知道吗？每次台风天的时候，我就在那边一直祷告说，神啊，你让我们的屋顶不要飞走，因为那个真的风很大的时候其实是会飞走。然后台风天过后，感谢主哦，没什么太大的损伤哦，只有飞走一两片而已，不要整个飞走，我就很开心了。但是神就是这么的慈爱，这么的伟大，他的创造就是这么的让人觉得哇，台风是不是神所创造的？是。那台风只会带来不好的吗？外国有一个研究，他说台风天一次过境之后，当地的病毒呢，那个就会减少一些，因为台风会把所有的东西就是吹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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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吹，所以呢，当地的病毒跟所有的细菌就会稍微被大略的重整一下。所以神的创造一定是不好的，风暴一定是不好的。我相信在神里面，他有他奇妙的恩典，这是他奇妙的创造。那在台风天里面，让我们学习什么？惊吓吗？学习惊吓中有依靠，再来是学什么？彼此关心。你在台风过后，第一个打电话说：“哎，你们那边风有没有很大？”再来呢，你们会怎么样？遇到隔壁邻居啊，你们家有没有什么被吹走？然后隔壁的东西如果吹到你们家，就盖子就会告诉他说：“哎，你们家的水塔盖好像掉到我们家了。”这可以破除你们邻居之间好久没有讲话的一个隔阂，或者是让大家的感情之间会变得，你知道，哎，我们也是有互相关心彼此。那不管大家这礼拜过得怎么样，回到神的爱里面，回到神的同桌里面，就把这一切都交托给神哦。因为我们今天要来领受圣餐，我们要跟主同桌。圣餐呢，又称为主的晚餐哦，最后的晚餐。那为什么我们要常常好像蛮常吃圣餐的？在讲这个今天的分享之前，我先跟大家分享一个故事。你们看到一排桌子，然后有好多椅子，这是一个领导者，有一个君王，他底下有两个将领，那他们就是大家都很强，所以呢，这个君王就觉得，如果叫两个去外面打仗呢，大家好像也都打得差不多，那个水准呢都一样那么强。所以这个君王就告诉他们两个人说：“来，我们一起来办一个宴席，那是你们两个分开办。所以呢，在这个宴席里面，我要挑出合我心意、觉得最棒的那个人，他可以在我的旁边。”好，第一次，第一个 A 呢？他就开始办了哦，那个宴席办下去，大家都觉得啊，这个冠军哦一定非他莫属了。第一个，不管是邀请卡在写的部分，再来呢就是吃的呢也都吃得很好，大家也都很有礼仪。再来就是他的谈吐呢跟接待之间哦，大家也都觉得哦非常的棒，一定就是非他莫属了。好，这是第一个，第一个将军办完之后就换第二个将军。一个礼拜过后呢，君王就说：“好，那第二个将军，请你预备，我们下个礼拜两，也就是两个礼拜过后，我们要同样再吃一个宴席。”这个第二个将军想着想，想着想，好，终于到了那一天，从头到尾，全部都跟第一个将军做的完全一模一样。所有来参加的人都知道说，嗯，他就是模仿他的山寨版。那你猜这个君王最后给谁的第一名？既然都已经要讲故事了，当然要打破那个冷盘，所以你们猜是谁中了冠军？第二个，没错，第二个
中的冠军。大家心里想说，不是应该是第一个吗？第一个人他有把他这些东西都做得很好，安排得很好，然后所有的礼仪都合乎，我们都觉得非常的棒。这时候将军就说了一件事，然后他说，我会给第二个人冠军有一个三个重点。第一个，这一个第二次呢，恢复了我们第一次那美好快乐的回忆，因为原本我们那个回忆都已经要消失了，可是第二个将军呢，把它完整的重现，让我们想起那时候我们有多欢乐，那时候我们吃的有多开心。第二个，他让我知道比较过后我知道什么是最好的。第三个，他给他的是，他说因为呢，他让我们超越了那个时间，那个过去，让我们知道那个喜乐的感觉，那个胜利的感觉，那个大家在一起那个爱的感觉是什么。所以他把这个冠军留给第二个，因为让他想起那以前有多么的快乐，多么的喜乐。今天这个圣餐我们也吃了很多次，领受了很多次。在你领受的时候，你有什么感觉？有的教会他们领受圣餐的时候，他们是每个礼拜领受，有个教会是一个月一次的，有个教会是三个月一次的。那我们教会大概一年会举办6到8次。当然不管举办多少次，在你领受圣餐的时候，你有什么感觉？领受圣餐的时候要有几个注意的地方哦。第一个，你一定要眼到，你眼睛一定要眼到，因为你要看到这是主为你所摆设的宴席，这是耶稣所亲自设立的。第二个，你要什么？耳朵要到，因为你今天听了神的话语，神的话语到底对你来说有什么帮助？第三个，你要什么？手到，因为你要领受圣餐，你要接过来。第四个，你猜哪一个大？嘴巴要大，因为你要吃主的饼，喝主的杯。再来，你的心，请问现在还在外面的举手，还没有到这里的，还站在骑脚踏车正赶来永福教会的，还是还停留在你家？你的心在哪里？吃圣餐的时候，你要有这几道哦，眼到、耳到、手到、嘴到、心到。你要回到神的面前，你要回到耶稣基督为你摆设的宴席前面。主不断说一句话，在他的最后的晚餐的时候，他要说，你们要如此行，为的是怎么样？来纪念我。所以今天要跟大家第一个分享的是，你要记得主的恩典有多么的大。我们一起再来念一下23节，我们会念到24、25节，来，我们一起来念。我当日传给你们的，原是从主所领受的，就是主耶稣被卖的那夜，拿起饼来，祝谢了，就拨开说：“这是我的身体，为你们牺牲的，你们应当如此行，为的是纪念我。”饭后也照样拿起杯来说。这是我的新约，你们每逢喝的时候要如此行，为的是纪念我。好，念到这几节的时候想到什么？听到这几节的时候想到什么？其实这几节我们都很熟，因为每一次教会在守圣餐的时候，等一下我们要守圣餐的时候读的经文也是这几节，所以有些孩子呢，他们在听到牧师念这几节的时候，私底下就会偷偷在下面接牧师的语，为的是纪念我。因为这几节我们都非常熟，但是你在读这几节的时候，你有什么感觉？我不知道我们有没有人带十字架的，蛮多人会带十字架的，尤其是基督徒。那有一个爸爸，他是一个犹太裔的爸爸，那他为了福音的缘故，所以他被抓起来关了。他被关的时候，他儿子只有4岁，但是他知道他有一天一定会出去，所以他就非常期待我见到我儿子的那一天。他就非常期待我有一天出去的时候，我不知道
整个世界会变得怎么样。大家很期待跟他见到他的儿子。有一天，他终于出去了。他19岁的儿子来接他的时候，他就看到他儿子胸前带了一个十字架。他爸就非常的开心，说：“哇，你有带十字架哎，儿子啊，这个十字架对你来说有什么意义？”猜他儿子回答他什么？嘿，你怎么知道？他儿子就说：“爸，你不知道吗？现在都流行这个，这个很危险。”他爸爸就很难过，他爸爸就跟他说：“这个十字架给你的意义就只是很流行啊。当你在带，当你看到十字架的时候，当你身上或许带着十字架，或许你身上穿着十字架的衣服的时候，你是觉得那个十字架很漂亮，所以我把它买下来，还是你看到那个十字架里面是有神的爱？”有神为我们所牺牲啊，所以保罗说了一句话，他说：“我断不以别的夸口，只夸我们主耶稣基督的十字架。”今天你带了十字架，你穿着十字架的衣服，盼望我们每一个人，当你在自己带上那个十字架的时候，不是只是为了流行，而是你知道神的恩典都时常跟你同在。第一点我们要分享的就是，你要纪念神。所以当你在十字架的时候，你有没有纪念？你猜人是健忘的动物，还是 很容易有记性的动物？你觉得40岁以后就健忘，还是其实在40岁以前就……其实我们人蛮健忘，很多东西都是啊我忘了作为起头。很多时候我们真的很会忘记很多的东西。圣经里面纪念出现了200多次，忘记就也出现了100多次，所以呢，他那个比例是非常的高。神不断提醒以色列人说：“你们要纪念，你们要记得。”以色列人记得吗？如果你真的看圣经，你就会知道他们真的时常忘记。所以圣经里面有一个地方立石头，是他们过约旦河的时候，神就跟他们说：“你们要立石头。”因为神知道他们一定很容易忘记，透过那个石头就可以告诉他后代的孩子他们发生了什么事。所以纪念真的是非常的重要。你知道我们今天读的这个哥林多前书，他在写的时候离主耶稣被钉十字架没有几年，但是就已经有人开始在怀疑主耶稣呢，是不是真的被钉十字架？或者是有人根本就已经忘记这件事情？忘记只有在当时会发生吗？在我们的身上会不会发生？在你的朋友身上会不会发生？你有没有曾经很火热过，但是一阵子之后就忘记神的恩典？你有没有曾经为了一件事情跪下来祷告过？可能为了你的家庭，为了你的事业，为了你的健康，为了你考试，你跪到连裤管都快破掉了，而且是从早到晚进食祷告照三餐。但是当神成就这个恩典的时候，过没多久，一年后，礼拜日要去哪里玩？亲近农场好不好？你就开始开着车带着大家又忘记了。人很容易忘记神的恩典，所以神提醒我们要记得。用一个简单的，你有没有曾经被人家帮助过？你永远记得说他曾经帮助过我。我不知道今天当你的一个东西忘了，已经要开会了，你的老板在那边一直等你，然后你的同事说我回去帮你拿回来，你一定心里感觉哦，真的是谢谢你，今天如果没有你的话我一定怎么样，你的心里多么的感谢他。但是今天耶稣为我们钉在十字架，我不知道当你看到十字架的时候，你有没有那个满心的热血，满心的觉得神啊，这真的是你的恩典，如果没有你，我今天不会过得这么平安喜乐。所以当别人帮助你的时候，你那个记得的那种感觉，有没有这种感觉也是跟神一样那种，神啊我多么的感谢。所以盼望当我们在领受圣餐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去想神的恩典在你的生命中有多么的多，有多么的让你觉得我真是微小。第二个，主耶稣要这个圣餐要干嘛？提醒我们，你们要更多的关怀，更多的接纳。
我们刚刚读圣经都有读到前面那一段，他说十七节，他说我今天吩咐你们的话不是称赞你们，你们今天聚会呢并不会得到好处，反而呢都是坏的。为什么保罗会直接讲那么严厉的话？他说你今天来到教会都不会得到好处，反而是坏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当时呢他们会有爱宴，就是跟我们的爱餐一样。你知道他们的爱餐都怎么吃吗？有钱人的这些都聚集在一起，然后呢如果呢比较辛苦的这些可能会迟到的，或者是家庭比较辛苦的都被这些吃光了，所以后面走进来的都没得吃，那这些人就怎么样，又胖又酒醉，因为他们都把别人的东西吃完，他们都没有等大家。昨天我就看到这一张图哦，你看这个胖爸爸呢正在帮他的胖儿子呢穿衣服，然后呢后面就有一个人拉他说我饿又又饿又饿的，所以呢他就把他的衣服给他，没有，他怎么不要转过身来把他胖儿子的那件衣服给他穿呢？就算人家穿得很不合身，我相信他也不会很开心。在我们的教会里面，在我们的生活里面，你是成为一个有爱的人，还是成为把那个爱也给扭曲了？我们觉得好像只有我们可以，然后你们就没有。保罗，我相信他在讲这一段话的时候是非常伤心的，就如同你看到你的孩子大儿子都把二儿子的东西抢去了，一点都不给他，都不分给他，你的心情会怎么样？保罗提醒我们，在主的圣餐里面所设立的里面，他是要提醒我们合一。合一是一个耶稣基督的心意，你有没有合一？你有没有准时的等人家？圣餐都是要大家一起领受的，所以他说我们只有一个饼，也同分享一个饼，我们虽然人多，但是人就是一体。所以我们今天所有的人都是一体，我们今天要一起来领受神的爱餐。回到经文，其实你会发现合一在哪里说？合一在我们今天的经文就已经说了三次了。他说为你们舍的，你们应当如此行，你们每逢喝的时候，为什么耶稣不说你？耶稣都说什么？你们呢？耶稣没有说你就应该怎么样，你这是为你而舍的，你怎样呢？耶稣说这是为你们大家。所以神再次在他的最后的晚餐里面提醒我们，我们是合一的，我们是一体。这是一个在外面的宗教跟我们非常不一样的地方，神提醒我们每一个人都是合一的。合一是什么？你家庭去玩的时候，你会希望所有的人都到，还是我爸爸最好不要来，因为他来的时候就会一直念，还是我小孩最好不要跟，因为我要跟我老婆约会？通常如果真的是一个你早就计划好的一个家庭活动，你会希望所有的人都到，而且最好是怎么样，组成那个游览车，然后大家一起出去玩，那个回来是多么的快乐。真正的合一是家人一样是合一的。这是天主教在领圣餐，他们在领圣餐真的就比较特别，他们是所有的人一起领，那神父会一个一个发给大家。那以前他们喝的杯都是真的是大家一起喝过，然后就是再接给下一个，他们觉得这样算是一家人，你吃我的口水，我吃你的口水，就是一家人。好，所以在圣餐里面大家都是合一的。好，第三点，这个人在干嘛？自我想一下，自我省察。在要吃圣餐之前，我们要省察一下自己。每一个人必须先省察自己，然后吃这饼，喝这杯。你有没有安静在神的面前省察一下自己？无论谁，要是用不敬虔的心吃喝主的饼，喝主的杯，他就是冒犯主耶稣。所以你今天要领圣餐了，你带着什么样的心情？主耶稣擘开的时候，你是什么样的心情？早期的
台湾的前辈吼，听以前的牧师分享，他们在领受圣餐的时候都是流着眼泪，他们都觉得我很不配。所以在吃圣餐之前，盼望我们每一个人都能想一下，主耶稣擘开的时候，他说什么？这是我的身体，为了你们舍的。你要想什么？主耶稣的身体都为我而舍了，你觉得你的心到永不教会了吗？还是还在半路呢？还是还在家里？主耶稣为我们舍的，你的心有为耶稣舍了什么？你的生活里面有为耶稣舍了什么吗？还是我就是我，谁都不要改变我？你想改变我，那你就等个十几年，说不定等到你到天堂，你都看不到我改变。你有没有想过，你自己为了耶稣舍了什么？耶稣擘饼的时候说：“这是为了你们而舍的。”这一个字的下面哈，他说到那一天，也就是说，当你上天堂的那一天，你会发现身上一切为主受的委屈和伤痕，原来是这么亮丽的荣耀，这么亮丽，这么荣耀。当你跟你上去，主耶稣跟你 give me five 的时候，你敢吗？还是哎呦，我什么都没做， give me five。主耶稣说：“哦，你做得好， give me five。”盼望我们在有一天我们见主面的时候，我们都能跟神说：“我们一起来 give me five。”因为我是在地上多么的认真。拿破仑大家都认识他，你猜他到生命的后期最快乐的事情是什么？他说他后期最快乐的事情就是手煮的晚餐。一个人经过了大风大浪，做了那么多可以臭屁的事情，他说我最开心的就是手煮的晚餐。所以今天不管你身上有多么伟大成就的事情，你是多么高阶的主管，你是多么好的妈妈，你是多好的人，回到神的面前，你最喜欢的是什么？手煮的晚餐。所以不要忘记神的恩典为我们而设立。最后，其实我在准备这篇的时候有看很多的书，那其实在写圣餐的文章很多，那我为什么会把这两只协议宝宝？有一个女孩子，她们是双胞胎，其中一个女孩子两个都得了荨麻疹，那其中一个很严重，另外一个就是可以吃药，另外抗体比较好。医生就告诉她的爸爸说，这个很严重的小孩需要血清，血清就是去找那个有抗原的那种血清打下去给这个孩子，这个孩子可能就会好得比较快。那这个爸爸这样照做了之后，这个孩子就好得很快。那这个爸爸之后有一次回到领圣餐的时候，他发现当我们在领受耶稣基督的血的时候，其实我们的生命就再次被那个得胜的血液就在我们的里面，只是我们都会觉得好一般，就是我们好像时常做这个动作，所以对我们来说领圣餐变得没什么特别的感觉。但是这个爸爸说，当他知道他的孩子因为用了得胜者的血液的时候，他的生命就这样好了。所以当他在领受神的血那个杯的时候，他觉得我再一次的那个得胜者的血在我里面。你知道神创造人体真的很奇妙，血液是能真的把你身上的废物，把你身上不好的东西都把你清干净。所以今天我们领受神的饼跟神的杯的时候，记得神的得胜就在你的生命中要彰显。好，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亲爱的天父上帝，我们谢谢你，谢谢你为了爱我们，谢谢你的爱在我们的生命当中这么的多，这么的大，彰显神你的荣耀。主耶稣，今天我们要来到你的面前，我们要跟主一起同桌，愿神你的爱，你的圣灵充满我们，让我们再次在那个困苦里面我们重新得力，让我们再次在那个恐惧里面，或许是我们犹豫不定的时候，神啊，你的爱就充满我们，你的话语就让我们那个受苦的心填满，因为我们知道你从来没有离开我们，是我们忘记。主，我们要把以下的时间交托给你，
有你亲自与我们同桌。谢谢主耶稣，我们这样祷告都是奉耶稣基督圣名，阿门。我们一起来唱我们今天的回应诗，它是圣诗。在我们的回应诗十一页有这首诗歌，这首诗歌其实它是圣诗里面的歌。那我原本想要选别的歌，但是我觉得其实在我们的长老教会里面，圣诗也是一个很美很美的诗歌，所以我觉得我们就唱这首歌。那我们一起唱两次，传给你们的原是从主所领受的，就是主耶稣被卖的那一夜，拿起饼来祝谢了，就拨开说：“这是我的身体，为你们舍的，你们应当如此行，为的是纪念我。”饭后也照样拿起杯，说：“这杯是用我的血所设立的新约，你们每逢喝的时候要如此行，为的是纪念我。你们每逢吃这饼喝这杯，是表明主的事，只等到他再来。”当主耶稣被卖的那一夜，他拿起饼祝谢，所以我们也先一同来祷告。亲爱的主耶稣，现在我们遵照你的命令摆设这个宴席，为的是纪念你永远赎罪的祭。我们谦卑的恳求你差遣圣灵，将我们每一位弟兄姐妹分别为圣，又分别这些摆在你面前的饼和葡萄汁为圣。让我们接受这些，借着分享你的身体和宝血，因你的恩典的帮助，使我们在灵里得培育，在恩典中得成长，且荣耀你的圣名。我们这样祷告都是奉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主耶稣说，这个饼是为了你们舍的，你们应当如此行，为的是纪念。你们应当如此行，为的是纪念我，这是主耶稣为我们所舍的。我们请长老帮我们祷告。主耶稣说：“这是我的身体，为了你而舍。”你什么时候会为一个人做舍弃的动作？你什么时候会为了一个人放弃你原本可能有大好的前途，甚至
放弃你自己的健康，放弃你自己的生命。如果你会为一个人放弃你自己的生命，那个人一定是对你来说非常的重要，而且重要到你无法想象你会为他做出什么事情。耶稣说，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舍的，你们应当如此行，为的是纪念耶稣的爱。就在你们手中所拿的那一块饼上面，是满满的爱，满满的恩典。